上来看到疫情指挥中心发言人庄仁祥表示，有一名中华邮政的员工快筛检测呈现阳性，目前在集中检疫所等待 PCR 采检结果。虽然这名员工不会接触到一般民众，但是呢，他曾经出席一场模范邮工表扬大会，而交通部长王国材也刚好出席了这场活动。我跟那个劳动部许明春部长，我们两个做了颁奖。那颁完奖，他们晚宴我们就没有参加。所以也没有什么唱歌的事都没有。他应该是那个邮局的同仁啊，不是上面的邮那个，好像是这样。所以但是因为我们都没有，对，我们都没有接到什么疫调的通知。部长，您现在身体状况还好啊？还好。对，那我是觉得一年一度的一定要去这个鼓励他们一下。Okay. 但是颁完奖以后，我们就白天行程就结束了，没有去参加什么晚宴这样。好，可以听到王国材说自己的身体状况一切正常，也没有接到这个疫调的通知，而外界担心会近距离接触了晚宴，他跟劳动部长许明春也因为公务繁忙，所以先行离开，并没有参加。目前中华邮政已经针对总公司两栋大楼逐层消毒，而明天也会同步启动异地和还有分流办公。